庄园里种满了各种各样的花草，一阵风吹过来，带来了一阵的花香。从车子停下来开始，就有佣人等在了原地，帮他拉开车门道：“利少。”利北却下了车，佣人马上领着他往里面走，一面走一面说：“利少，请跟我来，老夫人已经在里面等您了。”嗯。利北爵深吸了一口气，压下心头焦躁的心情，跟着他往里面走去。哈顿庄园占地面积比较大，穿过花园里的碎石子路，才走到了漂亮的别墅里。佣人把他领到了一个见客厅的茶厅一样的地方，恭敬地弯腰道：“早上九点是老夫人做瑜伽的时间，老夫人应该是在做早课去了。利少，请在这里稍等片刻。”利北爵眯了一下阴谋，并没有露出不愉快的表情，淡定地说：“好。”佣人安静地退了出去，把他一个人晾在了会客厅里。利北爵扫了一圈会客厅里的装修，意外地在墙上看到了索尼·加布斯的作品。他走过去，刚想仔细看一下，忽然一个娇滴滴的声音从他的身后传了过来：“利少，请问您是喝茶还是喝咖啡？”利北爵豁然回过头，不知道是巧合还是刻意的，在他回过头来的时候，那个人正好上前，刚刚好的撞进了他的怀里。软软的触觉和宜人的香水味立刻就萦绕在了鼻尖儿。啊！入目的则是惊慌失措的女佣打扮的人。那一张漂亮的难以形容的脸庞，因为慌乱而显得更加的楚楚可怜。特别是那一双眼睛，水雾蒙蒙，任凭任何一个男人看了都会心动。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漂亮的女佣不停地发抖，仿佛是被吓到了一样，更加的让人想要怜爱她。利北爵漆黑的阴谋深不见底地盯着他看，那个女佣低着头，又害怕又可怜的样子，时不时地用背齿咬住粉嫩的唇齿，更加的惹人怜爱了，不停地道歉之后：“利少，对不起，我不知道您会突然转过来，我不是故意的，请您不要告诉管家。”利北爵眯了一下眸子，低沉地开口道：“我要咖啡。”那人一愣，但是很快的就掩饰住了自己那一瞬间的呆愣，马上扬起头，露出了一个羞怯的笑容，大眼睛里面充满了惊喜和感激，说道：“好的，您稍等，我立刻为您泡过来。”利北爵没理他，女佣说马上的确是很快，不到五分钟就泡过来了。也不知道他真的是很倒霉，还是巧合的太多了。他在把咖啡端到利北爵面前的时候，脚下一个踉跄，洒了一部分的咖啡洒在了利北爵的手上。这一下子，他脸色顿时苍白如纸，一面道歉，一面赶紧的掏出了纸，赶紧的伸手去擦男人的手。利少，对不起，对不起，真的是对不起。他的声音娇娇软软，一连说了好几个对不起。就在他的手要碰到男人的手背的时候，突然意外发生了。一直没说话的男人突然就反手抓住了他伸过来的手腕。女佣惊愕地瞪大了漂亮的眼睛，雾蒙蒙的大眼睛看向他，剔透的眸子里映照出了他的样子，结结巴巴地说：“利少。手腕上传来了男人特有的灼热的体温，还有强势的男性荷尔蒙的气息压迫过来，女佣的耳尖不由自主地红了，心跳也跟着扑通扑通地狂跳起来。就在她充满了期待的时候，头顶上突然传来了男人冷酷无情的声音：“哈布斯登家里找不到人了吗？找了一个这么丑的女人来使美人计。”“找不到人了？这么丑的女人？”犀利的评价弄得方才还心脏狂跳的女佣脸色唰的一下子一阵青一阵白。
她好歹也是交际圈里赫赫有名的交际花，凭着清纯的长相和魔鬼的身材，什么二代富豪没有拿下来过？她生平还是第一次被一个男人毫不留情地评价说丑，而且她听得出来，对方是真的觉得她丑，并不是故意说她丑来羞辱她。但是这种羞辱比故意说她丑更羞辱。丽少，您在说什么呢？我不明白。她不甘心，故意用自己最美的角度楚楚可怜的装无辜道，顺便不着痕迹地眨了一下眼睛，好让对方把注意力放在她最勾人的眼睛上。然而她的想象是美好的，效果却是尴尬的。抓着她手腕的手忽然放开了，倨傲的男人嫌弃她抽了一张纸，擦拭了一下手背上的咖啡的同时，顺便擦了擦手，仿佛是摸到了什么垃圾一样，无比嫌弃，然后才眯起眼睛，不耐烦地扫了她一眼，说，我以为只是找了一个丑的，没想到还找了一个智商有问题的女人。丑就算了，居然还说她智商有问题。女佣伪装的无辜漂亮的脸蛋彻底的扭曲了一下，刚要忍不住的反驳，就在这个时候，全东庭的声音传了出来，好了，你下去吧。他的话音一落，人就从会客厅的后面进来了。女佣看到他来，忍了忍怒气，安静的出去了。会客厅顿时只剩下了全东庭和厉北爵两个人。全东庭还是老样子，第一眼看过去会给人一种平易近人的亲切感，但是仔细的看就会发现他藏在平易近人的表象下不好惹的本质。他长得和池恩恩有三分像，但是那一双茶色的眼睛比起池恩恩要不同的多，更有混血感一些。他好像丝毫不觉得刚才发生的事情有多尴尬，径直地坐在了厉北爵的对面，让佣人进来收拾了一下桌子上的狼藉，顺便重新泡了两杯咖啡进来。等泡了咖啡过来，他才不急不缓地开口道，刚才那个是我母亲让我安排的，我个人觉得没什么意义，但是他坚持要试一下，厉少能够理解一个老人家的担心吗？厉北爵就知道刚才那个女人是个试探，他在那个人巧合地撞进他怀里的时候已经就发现了。他本来想的是要不要将计就计，好好的在哈布斯登老夫人面前表现一下自己，结果他太高估自己了，当那个人拿出纸想要碰他的手的时候，他还是没有忍住厌恶的感觉，拆穿了这个把戏。现在全东庭直白地告诉他，这就是哈布斯登老夫人的一个测试。他虽然不耐烦，还是敛起了眼底的情绪说，能，只要不让他和池恩恩分手，什么都好说。